有网友爆料，小伙逃学来广东打工20年，挣不到钱，近日改编一首歌《广东打工歌》，突然火了，在各大平台播放量突破5000万，粉丝纷纷留言：“你火了，不用再打工了。”我们记者找到该男子了解报道。我是初中没毕业就来广东打工了，在广东电子厂、玩具厂、鞋厂都干过。因为我没有什么文化，在厂里边就是做普工、做流水线，做的都是最脏最累的活，也没赚到钱。这两天我改编了一首歌《广东打工歌》，也是我的亲身经历，没想到一下子就火了，播放量竟然有5000多万。你说唱一下是吧？好的好的，下面我就把这首歌送给大家。看完了，别忘了点赞和转发。人人都说广东好，大家都往广东跑，都说这里工资高，害我没钱买牙膏。都说这里伙食好，青菜里面加青草。都说这里环境好，蟑螂蚂蚁到处跑。都说这里娘没多。辛苦工资低，有时请假很难批，年年打工年年愁，天天加班想之后，加班加点没报酬，天天挨骂没理由。碰见老板低着头，发了工资摇摇头，到了月底就发愁，不吃喝连菜出头。到了广东进了厂，工资就是不理想，吃饭就想上战场。远看广东像天堂，近看广东像牢房。来到广东好冬天，始终没有存到钱。广东挣钱广东花，哪有钞票寄回家？想想真的心酸。